100 grams of wet flour. Crispy fries, black olives, and just a pinch of salt. Red onions, onion, oil, sugar, and celery. This is my tasty cooking show. Hi everyone, welcome to my channel. 非常高兴大家来到我的频道。今天的话要做的又是一道四川的名菜，叫宫保鸡丁。然后这道菜的由来的话，据说是在清朝光绪年间，有一个四川的总督呢叫丁宝桢，他经常用这道菜来招待他的客人。后来他被封为一个东宫少保的一个称号，所以呢才把这道菜叫做宫保鸡丁。做法也是非常简单的，需要鸡胸肉或鸡腿肉、花生米和一些蔬菜就可以了。希望大家会喜欢，我们马上开始。今天我选用的是一块普通的鸡胸肉，其实鸡腿肉更好，因为它比较嫩。现在我们用刀把它切成条状，切完条之后再把它切成鸡丁。鸡丁切好之后呢，我们放入一个容器里，然后再加入料酒、盐、老抽、胡椒粉，还有干淀粉来进行码味。最后的话，我们再放入一点油，这样子是为了避免在炒的时候升锅。现在我们做一下其他准备工作，姜蒜切末，香葱切细，最后干辣椒的话用剪刀把它剪成段状就可以了。现在我们来调和一下宫保鸡丁的汤汁，做法非常简单，就是把这些调料全部加在一起调和就可以了。如果喜爱偏甜口味，醋和白糖可以多放一点的。现在我们在锅里放入油，加热之后调为中火，再把生的花生米放进去，直到把它煎到酥脆为止就可以起锅。在此期间的话，火候的把握也是非常重要的，千万不要开大火，不然的话花生米会很容易糊掉。花生米炒好之后呢，我们在热锅里放入油，加热之后也是同样为中火，再把码味的鸡肉放进去翻炒一下，大概7、8分熟的时候就可以起锅，因为待会儿的话鸡肉还需要在锅里再炒一次。现在同样是开中火，我们在锅里放入油，再把刚刚剪好的辣椒和四川花椒放进锅里翻炒一下，大概等香味出来之后，可以再加入姜蒜末一起翻炒。姜蒜末和辣椒的香味出来之后呢，我们就可以把刚刚煎的鸡肉给放进去，一起来翻炒一下。最后的话，我们再把刚刚调好的宫保鸡丁的汤汁放进去翻炒，最后加入炒好的花生米和香葱就可以起锅了。一道香辣酸甜口味的宫保鸡丁就做好了，希望大家喜欢。有问题在下方留言。如果您喜欢今天的视频，请点赞、订阅和分享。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